在山东这片古老而神秘的土地上，一个意外的发现让我们得以窥见一段尘封千年的皇家秘史。一座被尘封了上千年的墓葬之中，一个5岁的小女孩身着大红色喜服，静静地躺在华丽的棺椁之中，身边还放置着2具男婴的尸骨。如此诡异的下葬方式，考古专家都是闻所未闻。墓室之中随处可见的奢华陪葬品，昭示着墓葬主人不同寻常的身份。3个未成年的幼童背后到底隐藏了什么秘密？事情发生在山东省临沂市的王羲之故居。王羲之有2处故居，虽然他晚年的时候在浙江省绍兴市嵊州市金亭镇养老，但一生中大部分的时间都住在于山东省临沂市蓝山区的故居里。2003年，这一年是王羲之诞辰1700周年，中国市政府为了纪念这位书法巨匠，决定对王羲之故居进行一次大规模的修整扩建。原本占地28亩的故居，一下子扩展到了80亩，仿佛是要将历史的记忆一并扩大，吸引着更多慕名而来的游客。早在1989年，根据政策的要求，人们开始对王羲之的故居进行修缮。1990年，修缮工作完成，这座古老的宅院再次对外开放。游客们络绎不绝，他们或是被王羲之的大名所吸引，或是为了探寻那书法背后的故事。当地政府看到了这一景象，心中升起了更大的期望。于是，在2003年，扩建工程正式启动。在王羲之故居的扩建工程中，一个5岁小新娘的古墓被意外揭开，这座古墓的秘密逐渐浮出水面。它不仅与王羲之故居相邻，更与一个皇室家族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但这座墓室的主人并非书法大家，而是一位年仅5岁的小新娘。她的出现让我们对古代的冥婚习俗有了更深的理解。她的故事如同一颗时间的种子，穿越千年，向我们诉说着一个关于爱、权力和生死的传奇。2003年4月30日，王羲之故居的扩建工程正在紧张的施工，工人们正在对大雄宝殿的东配殿地基进行挖掘。几名工人们在休息的时候凑在一起闲聊，一个工人随手就将自己的工具插进了土中，谁知道这一下子竟然将地面戳出了一个深不见底的黑洞。施工队负责人意识到不对劲，毕竟这座古建筑地底下如果有珍贵古代文物也很正常。于是他立即让工人们停下手中的修缮工作，并通知了当地的文物部门。随后文物部门就组织了团队进行勘察。得到消息的考古专家非常兴奋，听说在王羲之故居下面发现了个大洞，马上组织了考古队赶到迅速施工现场。到达现场后，专家们立即开始了细致的勘察工作。他们仔细地观察着暴露出来的土层，利用多年的考古经验和专业知识，对土层的结构、颜色和包含物进行了深入分析。经过初步判断，专家们确认这下面确实隐藏着一个古代墓葬，而且从土层的年代和特征来看，这个墓葬可能有着悠久的历史，极有可能是一个千年古墓。在王羲之故居内发现的古墓，是否会和传奇色彩浓郁的王氏家族有关呢？里面会不会藏有王羲之的书法真迹呢？这些问题萦绕在每个考古队员的心头，带着这些问题，一场抢救性发掘立即展开。王羲之，字逸少，是东晋时期著名书法家，被誉为书圣。王羲之出身于东晋时期显赫的政治家族琅琊王氏，也就是今天古墓出现的山东临沂一带。他的书法艺术成就极高，尤其以行书和草书闻名，代表作《兰亭集序》被誉为天下第一行书。由于家族文化的传承，王氏一门大多擅长书法。王羲之的儿子王献之也是一位著名书法家，
成就几乎可与父亲齐名，被世人并称二王。作为东晋显赫的王室家族，昔日王谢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此句诗中的王指的就是王氏家族，其家族的墓葬到现在为止还没有被发现与证实。如果这座神秘的墓葬属于王氏家族，那么墓中极有可能会藏有王氏家族成员的书法真迹，其研究价值将无法估量。关于墓中的情形，光是猜测就已经令所有人兴奋不已。随着考古队员们的抢救性发掘工作的展开，他们仿佛穿越了时空，与古代的工匠们进行了一场沉默的对话。他们手中的工具不再是简单的挖掘设备，而是探索历史的钥匙，每一铲土都可能揭开一段尘封的往事。在打开墓门之前，考古专家在墓门前的空地上发现了奇怪的红色痕迹。这一发现令考古专家感到有些奇怪和警觉。太平御览中有言：池，说文曰：池，土地也。礼记曰：天子赤池。汉官典职曰：以丹漆得，故曰丹赤。也就是说，用铁矿红粉涂地是天子陵墓的规格。虽然王羲之出生的王氏家族在东晋时期属于极为显赫的名门望族，但是并没有权利享受皇室墓葬规格。那么墓主人究竟是谁呢？难道这竟然不是王氏家族的墓地吗？如果不是王氏家族的墓地，那么这个陵墓的主人到底是谁呢？这一切的问题只有等到进入墓室才能够得到解答了。专家们带着疑惑，指挥工作人员小心翼翼地打开了墓室厚重的石门。他们的动作轻柔而谨慎，生怕惊扰了沉睡千年的灵魂。随着石门的缓缓开启，一股古老的气息扑面而来，带着泥土的芬芳和历史的沉重。墓室内没有被盗掘的痕迹，保存完好，这让所有考古队员都松了一口气。但是墓室的布置和构造却令他们惊讶不已。这个古墓的规格看起来很高，是一座地下砖砌建筑，主墓室东西宽 3.8 米，南北长 4.6 米，高 3.4 米。只见整个墓室从中间被分开，有左右2个居室，墓葬使用的青砖是由精土烧制而成。建筑成型后，表面还进行过细细的打磨。墓葬的形制十分特殊，为并列的2室，两者之间未曾打通。除此之外，考古人员还发现墓室的地面非常的怪异，和以往的平坦不同，而是从墓室最边上开始向中间隆起，呈现出龟背的形状。这是一种非常罕见的墓葬方式。建墓者应该当初就考虑了防止墓葬渗水对木棺和随葬品的影响。这样考究的墓室营建，墓主人必定是举足轻重的皇室成员。上千年的时间，外界早已沧海桑田，而墓室内的陪葬品上也堆满了厚厚的尘土。发掘开始后，当扫去厚厚的尘土，专家们隐隐约约看到陪葬器皿发出金色的光芒，这让大家激动不已。这些随葬品是否会透露出关于墓葬主人的秘密呢？他们小心翼翼地清理着地面上的尘土，一件件奢华的陪葬品也慢慢显露出来，大量的金器、玉器还有铜器等。最后，考古专家共清理出250件陪葬物品，有金器、玉器、铜器、漆器等。在这些精美的器物上面，还发现了大康7年、8年和10年3个纪年。古时候大和太相通，历史上年号太康的并不多，因此考古专家很轻易的就得出了结论：太康是指西晋开国皇帝司马炎的年号。但司马炎的郡阳陵位于河南省偃师南蔡庄，这显然不可能的是他的陵墓，那就是只可能是和他关系亲密的皇亲贵族。这无疑将墓主人与司马炎联系在了一起，但是他又为什么会被埋葬在王室祖居呢？墓葬发现的临沂一带古称琅琊，
太康元年，也就是公元280年，西晋皇帝司马炎分封他的叔叔司马伦为琅琊王。根据墓葬所在的位置，专家们分析墓主人很可能和琅琊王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公元317年，琅琊王司马睿在王氏家族的护佑之下渡过长江，在今天的南京建立了东晋王朝。而王羲之的祖父王导正是当年辅助司马睿登上皇位的东晋第一宰相。因为这样的功劳，当年王家庞大的势力几乎可以与东晋皇室平起平坐，以至于在当时民间曾经流传着王与马共天下的说法。在古代，一般家族墓地合族人居住的地方不会离得太远，而琅琊郡本身面积并不大，当年王氏家族和司马睿家族在地理位置上应该也是非常接近的。或许如今扩建王羲之故居已经把当年司马睿家族的家族墓葬涵盖在内了。专家们心中的疑惑如同浓雾，挥之不去，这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种种的证据都将墓葬指向了当时的皇族司马睿家族。只待打开棺木验证墓主的身份，一切即将真相大白。可是接下来的考古发现却让人始料不及。随着棺木的开启，墓主的身份即将揭晓。然而接下来的发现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专家们的眼前出现了一幕幕令人震惊的场景。每一件出土的文物都在诉说着一个古老的故事，每一个细节都在挑战着他们的认知。随着墓葬的发掘，一个1000年前的故事逐渐浮出水面，而这个故事才刚刚开始。在2003年5月8日这个注定不平凡的日子里，山东的考古现场笼罩着一种神秘而又紧张的气氛。随着墓室外围的清理工作接近尾声，考古队员们站在了一扇古老式门前。这扇门背后隐藏的不仅是1000年的尘埃，更是一段被岁月掩埋的历史。尽管外围清理出了大量的陪葬品，但这些宝物背后的故事仍然扑朔迷离，无法直接揭示墓主人的真实身份。考古专家们将外围的陪葬品全都清理了一遍后，正式准备开棺。墓室分为东西2个部分，按照古代的传统葬俗，这种左右式结构的墓葬一般为夫妻合葬墓，男左女右。然而墓室内却诡异地摆放了3具棺椁，这种布局在以往的考古发现中极为罕见。在西侧墓室里面有一个长 2.3 米、宽 0.6 米的棺椁，东侧里面则有2具棺椁，相较于西侧的棺椁而言小了很多。这2棺椁的长宽相等，都是长1.2米，宽 0.4 米。专家们决定先从西侧墓室入手。西边的墓室之中放置着一个小巧的棺椁，考古人员猜测，这个棺椁原本应该在墓室中间的凸起上，但由于数千年的积水，棺椁最终飘到了角落。而考古人员将棺椁打开之后，里面竟然是一个保存完好的幼儿骸骨。根据头骨上的牙齿判断，墓主人的乳牙掉了1颗，却还没来得及长出新牙，推测墓主人去世时年龄最多不过5、6岁。在这个幼儿骨骼四周散落着大大小小的陪葬品，头部依稀残存的头发上插着2枚金簪，胸部有43颗金珠子，左右手腕的位置各戴一副金手镯，旁边还有几个金铃铛，手指位置还有11枚金指环，胸前还有金子和梅晶石雕刻的小动物。这么奢侈的陪葬品，恰恰说明这个幼儿的身份绝对不同一般。金簪、金钗说明她可能是一个女孩，难道这是一位公主吗？可是专家们紧接着就在墓室里面找到了3把铁刀。如果这具幼儿骸骨是个女孩，为何又陪葬着武器呢？在陪葬品里面并没有能证明这个孩子身份的物品。不过专家们在其中找到了一件胡人骑兽灯台，这个灯台很明显是一件越窑的青瓷，
做工十分的精美。看着这件瓷器，考古专家不由得想到了一个人——司马睿。司马睿原先就是琅琊王，五胡乱华期间和王导等人一起南下，后在建康称帝。这个出自越窑的陪葬品，会不会是司马睿赏赐的呢？带着重重疑问，专家们转向东侧墓室。两具棺椁内的遗骸更是幼小，最大的不过2岁，最小的甚至还是像是个襁褓中的婴儿。因为这2个孩子实在太小了，专家们无法通过骨骼推断他们的性别。专家们注意到，这2具棺椁的陪葬品数量较少，且不如西侧墓室的精致。专家们开始推测，难道那个5、6岁的孩子才是这座古墓的真正主人？但为何古墓中会埋葬3个年幼的孩子？难道他们之间有着某种特殊的联系？按常理，3个幼儿不可能同时病死，而墓室中又没有发现第2次下葬的痕迹，由此专家推测，3个孩子当中只有1个是真正的墓主人，而其他2个则是给这位皇室王子陪葬的。真相是否如此呢？3个孩子的死亡显然不是巧合，专家们开始探讨一个更加大胆的假设，难道这是一个皇室的诅咒？在古代，权力斗争往往伴随着血腥和牺牲，这3个孩子或许就是某种权力交易的牺牲品。在风雨飘摇的两晋时代，宫廷政变频发，好几位皇帝都没有善终。3个孩子的突然死亡，会不会也是源自一场突如其来的皇家政变呢？在中国古代，死亡并非平等的终结，而是另一种社会秩序的延续。对于那些未满8岁的稚嫩生命，一旦离世，他们的归宿通常只能是瓦罐为棺，草草埋于园内或地中，不得享有成人葬礼的尊严，更无全葬入祖坟的圣地。然而，山东的这座古墓却打破了常规，它是一座双室合葬墓。按照古代传统葬俗，只有夫妻才会采用这样的合葬方式。晋朝时期，女子16岁便可以出嫁，但这座墓中的3个孩子显然没有一个达到16岁，怎么可能结婚呢？他们为何能享有如此豪华的成人葬礼？这一连串不合常理的现象，如同诡异的谜团，让考古专家们的心头笼上了一层阴影。专家们的目光再次聚焦在墓室的结构上，他们开始怀疑，这是否是一种古老的丧葬习俗——冥婚。冥婚即父母为未成年便去世的孩子找一个已死的异性合葬，也是人们俗话说的配阴婚。父母通过这样的方式，让未成年的孩子有了夫妻名分，从而有权享受成年人的丧礼待遇，而不是用陶瓮草草装殓尸骨。不过，这种封建迷信的习俗早在周朝就被明令禁止，官方也不怎么提倡，但在某些特殊的情况下，仍然会被暗中进行。历史上最著名的配阴婚，曹操的小儿子曹冲死后，就在父亲的安排下娶了一位姓甄的小姐。随着考古工作的深入，专家们在墓中发现了大量珍贵的文物，这些文物的精致和数量让专家们更加确信，墓主很可能是司马家族中夭折的公子。通过冥婚，他获得了如此厚葬的权利，因为成亲之后便视为成人，可以享受成人所拥有的一切权利。可即便如此，这3个人中谁又是真正的墓主人呢？哪一个又是他的冥婚新娘？由于幼儿年纪太小，考古队无法从骨骼确定墓主的性别，但西侧墓室的3把铁刀似乎暗示着那里的幼儿是名男性。专家们开始倾向于认为西侧墓室里的是墓主人，可有专家却提出了不同的看法。他们认为西侧墓室内的幼儿尸骨纤细瘦小，并且下葬时还佩戴了金镯子、金指环以及金簪子等配饰，更证明了她应该是一名女孩。对此，有学者在古书上找到相关线索。太平御览服用簿有载，
尹东宫就是曰皇太子纳妃有金串2双，金串就是金镯子的意思，这恰恰说明了西侧墓室里面埋着的应该是一个王妃。而此外，女童遗骸的身边还四处散落着做工精致的金铃铛。晋书中有记载，有条件的人家，女儿出嫁的时候都必须佩戴金鸡，还必须有11枚金戒指作为信物。因此，从幼童遗骸的着装和配饰来看，这应该是古代新娘才有的装扮。按照男左女右的规矩，女孩葬在了西侧墓室。至于为何里面会有兵器，可能和当时的习俗有关。那么既然如此，他墓室内为何会出现武器呢？比如在《晋书》里面就有女子佩戴兵器的记载。在刚刚打开墓室时，由于西侧墓室的陪葬品不仅数量多，而且精美异常，曾经考古专家以为这位正在换牙的5岁孩子才是墓室主人，但是现在看来，这个穿金戴银的小姑娘不过是司马王族为夭折的儿子娶的姻亲。这位年幼的新娘虽然未能在世间享受婚礼的喜悦，却在阴间得到了皇室的厚葬。虽然她再也没有机会在掉了门牙的位置上长出她人生中的第一颗恒齿，但却像个真正的王妃一样，拥有皇室丰厚的聘礼和父母倾囊而出的陪嫁。新娘的身份已经逐渐清晰，但东侧墓室里的2个孩子，他们究竟谁才是新娘的丈夫？他们之间又是什么关系？这些问题如同迷雾一般，笼罩在考古专家们的心头。在中国悠久的历史长河中，史官们用笔墨记录下了无数的过往，为我们后人揭开1000年前的历史谜团提供了宝贵的线索。专家们在烟波浩渺的历史迷雾中，努力寻找着解开古墓谜团的蛛丝马迹，开始拼凑出一段段历史的碎片。公元317年，东晋开国皇帝司马睿定都南京后，封了自己18岁的儿子司马奂在这里做琅琊王。然而司马奂不久后便暴毙，只能由他的孙子司马安国继承王位。不幸的是，这个还未满1岁的琅琊王也在次年去世，谥号琅琊哀王。按照古代的习俗，孩子未满8岁就夭折的称为无父之伤，死后只能用瓦棺装殓后草草埋葬。司马安国死后，东晋朝廷也按照这一礼节将他草草地埋葬在了山上。按规定，分封的诸侯王死后必须埋在封地，专家推测夭折的琅琊王司马安国应该就葬在今天的临沂。几个月后，司马睿最心爱的小儿子司马奂身患重病，为了给他冲喜，司马睿封他做了新的琅琊王。意外的是，司马奂就在封王的当天夭折了。这一年他刚刚2岁，谥号琅琊道王。司马奂是晋元帝司马睿第5子，司马睿十分宠爱这个孩子，曾下令临资万户封，又指少有美才，能同游田苏者。今晚生蒙弱，何论于此？兼封此儿，不以宠治子也。据《晋书·琅琊道王奂传》记载，将葬，以奂既封列国，加以成人之礼，诏立兄门100例，备吉凶遗父，迎起陵园，公义甚重。也就是说，司马睿对这个夭折的小儿子司马奂极其疼爱，除了大兴土木的给儿子修建了陵寝之外，司马睿还专门给他配了阴婚。司马睿给儿子配阴婚的行为当即就引来了朝臣们的反对。在一份劝谏奏折中，有大臣直言不讳地表示，当初按照礼仪将司马安国草草地安葬在了山上，现在却把他迁葬到自己小叔叔司马奂的坟里面，2个辈分不同的人安葬在一起，是绝对不符合礼仪的事情。于是专家们推测，东边墓室里面埋葬的就是司马睿的儿子和孙子。那么东墓室中那具年龄在2岁的遗骸，有可能就是司马睿幼子司马奂，而位于东墓室的5、6岁幼童，很可能就是王子的冥婚王妃，而这个女孩极大可能来自王羲之的家族。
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这座墓葬在王羲之故居周围被发现。古人礼仪周全到位，对成人礼的重视可谓非同小可。因此他们认为，尚在人世之时没有婚配的人，就不能算得上是成年人。倘若不算成年人，死后便不能进入自家祖坟，甚至不能受到后代人的祭祀。司马焕作为司马睿的爱子，纯正的皇室血脉，司马睿必然是不会让司马焕的坟墓变成一座孤坟，而他也不会忍心让自己2岁的爱子司马焕变成无家可归的孤魂野鬼。另一方面，司马焕作为皇室血脉，倘若他的变成一座孤坟，那必定会影响家族的风气风水。所以司马睿选择了冥婚，将爱子司马焕与5岁女童合葬。司马焕冥婚，5岁女童被迫陪葬，其实是一件很残忍的事。5岁的女孩，父母的掌上明珠，最后却成为了王公贵族的陪葬夫人。司马睿爱子心切，为司马焕冥婚，可他却不能将心比心，还拉上了一位5岁的女孩陪葬，实在令人唏嘘。这座大墓的种种疑问都在推理中慢慢清晰，只剩下最后一个问题还困惑着大家：既然是冥婚，墓室中就只能是夫妻2人，为何堂堂皇室墓葬竟然埋葬了3个孩子？考古专家并没有在墓室中发现2次下葬的痕迹，也就是说3人是同一时间下葬的。《晋书》记载，司马睿的孙子不满周岁就死亡，和他的儿子死亡时间相差不久。然而根据古代的丧葬观念，可怜的孩子竟然不能埋入祖坟，司马家族接二连三痛死至亲爱之，大家无法接受这一残忍的现实。于是皇帝司马睿很有可能做出这样一个决定，让孙子葬入叔叔，也就是他的儿子司马焕的墓中，享受入土为安的最后安慰。这也是考古专家们认为较为合理的解释，为什么这个墓葬中会埋葬3个孩子。时隔1700年，随着一位工人的不经意的一戳，古墓的秘密被一点点揭开，不仅为我们揭开了一段古代的历史，更让我们对古代的丧葬习俗有了更深的理解。这位小新娘的墓葬就像是一本尘封的历史书，等待着我们去翻阅，去探索。这个古墓不仅是3个孩子安息的地方，更是一段历史的见证。它告诉我们，权力的背后往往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而考古就是揭开这些秘密的钥匙。历史的迷雾终将散去，而那些被遗忘的故事也将重见天日。随着时间的推移，王羲之故居的扩建工程继续进行，而这座古墓的发现也成为了临沂乃至整个山东省的一大文化事件。如今，这座古墓已经被妥善保护起来，成为了王羲之故居的一部分，吸引着更多的游客前来参观。人们在这里不仅可以欣赏到王羲之的书法艺术，还可以了解到古代社会的风俗习惯，感受到历史的厚重和文化的底蕴。这个意外的发现不仅让王羲之故居的扩建工程增添了一份神秘色彩，也让临沂这座城市的历史更加丰富多彩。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感谢收看眼见古今，我们下期视频再见。